Hello， 大家好。到苏明家啦，苏明。还没到。这是哪里？这是市场。这是市场啊、哦。先带你们吃早餐。吃早餐，今天先吃这个粉。这个是苏明家的特色。对对对。谢谢。谢谢，在吃面粉。啊，欣欣在那边一个人吃螺蛳粉。今天先去苏明家玩一下，现在是早上6:46，大家都没睡醒。今天刚好是开市场的一天。今天15号赶场赶集。嗯，5天一次。欣欣啊，你怎么一个人跑到这边来吃啊？这个是什么？偷偷吃啊，吃好吃啊，偷偷。这边还有好多特色小吃，苏明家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里还有饼，哇，好香啊！但早上吃这油炸的不太好。这边都有好多小吃啊，看大家看一下。我们准备吃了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枣。枣。啊，安，都试一下。哎，你们都吃了呀，我也吃一点。吃一个肉，不是这样说吗？吃个肉，然后来一点这个蒸的粉。啊，谢谢啊。还有汤啊。这就是苏明家。第一顿早餐，走起！哎，苏明，你买了什么？这个热乎乎的，看起来很粗。这是看一下。哎，这个是，我知道是什么，那个苦荞糕，对吧？不知道你们叫什么，但是我们这里叫。应该是苦荞的。啊，这个在哪？啊，在我老家最好吃的，这里有哎，我好喜欢吃这个苦荞。很好吃啊，这我早就有。哎、啊，那甜的，我喜欢吃苦的。没有苦的，饼包。甜。太甜了。给钱了吗？多少钱？7.5万。7.5万，这么多人吃，4个人，才20块钱。没那么多啊，吃了很多了啊。啊，还有新鲜新鲜的，还一个人在那吃。不管他啊，我们走啊，走的走的，走走走，不管他，不行吧？欣欣一个人也吃完了，25000，走。顺便这个是什么？看一下。这是我们的特色。特色什么？你们那里有吗？应该是。叫什么？橄榄吧，橄榄。可以买吗？这是橄榄吧？这个很好吃的，这个。哇，这边的好多橄榄，看一下。特色的。特色啊？有，就是。可以尝一点吗？问他。就这个橄榄，好大的。跟那个猪肉炒。炒猪肉炒，现在不可以吃啊？可以，现在也可以吃，但是。要不要买一点？买了，这个是特色的，你们没有的。今天赶集特别热闹，赶集的，好多人。前面还有水果，云云看一下。白兰，这边买肉了。要买肉回去蜜家做饭。买肉啊？你只想吃肉啊？买一点吧。我会买麻烦了。麻烦。肯定有市场。他家肯定有市场啊、哦，但是没这么大，肯定。没那么大，我肯定有。如果没有的话就去找。对。隔壁有肯定很多人养的。对。养，你想那么好。我们现在从市场出来了，现在去苏明家还有15公里，对吧？他们去打车了。不是，我们打去那个公共汽车了。啊，公共汽车啊 ？OK。
这里可能没有地吧。没有的士啊，那就坐公共车，坐公共车走。还有十五公里啊。十五公里没事。他一次回家的那么辛苦。嗯，对。如果是我两年回家一次。如果是我三年回家一次，你看我三年都没回家了。但是你回家方便，你那坐。坐什么？坐飞机，快点！到屏幕有机场就好了。对，我家可以，我们也可以只坐到广州的，还长沙还要坐飞机，也要转几次，也差不多的。你不去中国了？不去中国。但是到一个地方玩一下再走的，不是一下子走这么远。现在买一点花生，本地花生，7块钱一公斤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便宜啦！便宜啊！你看嘛，男生都是老人啊。老人啊！现在坐这个公共车去苏密的家。找个位置坐下。每个人一个，对。莹莹刚刚说要给钱吗？免费给你去啊。感觉的在农村呢，就不要给钱的。哪有那么好？如果是我看这个字的话，就很好的。是啊，你就不用钱对吧？是的。那你买一个。自己去开，买的，我难，可以赚到钱，那我就下来。到苏明家啦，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苏明家的两层小洋楼，看看，里面还有一层，下面还有一层啊，还有地下室啊，这么好，漂亮，漂亮，下去，下车。来到苏咪的家，这是他妈妈啊，一群人浩浩荡荡来到苏，他家还有这个花很漂亮，这是风景也很美，山上看看，给你们看看，这里是山，等一下我们去德天瀑布。介绍他们，介绍什么介绍啊？介绍什么？那个是婆婆，懂啊，婆婆啊，不是他妈妈吗？怎么变婆婆了？婆婆那个是玄玄和羡羡的婆婆。啊，他们家很多钱的。没有的，很穷。哎呀，富婆。我们从来长得早。先喝水吧。好，喝杯水。看一下，哦，这是你家全家福是吧？上面是爷爷对吧？爷爷、爸爸妈妈、弟弟还有你，走，带我参观一下你的家。这里是谁睡的？谁睡这里？啊，昨天那伯父来我家，然后看爷爷，然后就睡这里。哦。爷爷最近身体不好。哦。昨天他先看参观一下厨房，走这边。参观一下厨房，这是苏明家后面的厨房，哎，这个是什么？可以坐在这里吃饭。哦，坐在你吃饭的啊。厨房，它这边侧门还有一个这样的啊，一个地方。云云走，云云，去参观一下他家楼上，看看苏明的房间。不去了。去，他想带我们去。这边是洗手间、厕所。乱了，那没事，走，去看看，参观一下你家，然后等一下我们就去德天瀑布住，走上二楼，好，先去，走，顺利。等一下我爸来，我们开车吧。好啊。不然东西太多了。好的，现在去苏咪的房间参观一下，云云快来，哇，好漂亮啊！云云，
啊，这是谁的房间？不是谁的房间。这是。就是随便的。随便啊。看一下阳台。啊，阳台看一下。都是山上的。哦。阳台打开，好的太阳啊！因为那个小鸟做那个，还有小鸟做的窝，燕子窝，所以很脏。没有啊，没事。就这一个房间吗？二楼还有没？这里不是房间。这里可以睡啊。可以做客厅一样，如果放个沙发。啊，客厅啊。那房间呢？房间不自由啦。来看一下房间，还有一层啊。一共有几层？下面有一层。哦，这里就没了是吧？下最下面的。哦，这是你的房间对吧？打开。是我弟的。你弟的？还是看我弟的吧，不是不要看我的。哦，这是你弟的房间，还是不错。不要看我的。你的看一下，最主要看你的。看完你的就。等一下。就拜拜了，不用收拾啊，没事。啊！哎呀，没有装啊，没有乱啊，就差不多的，都这样的。这谁睡的？不知道。不是，我不知道谁睡的，好乱啊！你爸爸妈妈睡哪里？下面。下面还有一个房间吗？三个，两个啊。哦，下面就刚刚我们客厅那里对吧？哦。嗯。啊、哦，那挺好的。这是姑苏咪的房间。来看我的房间，真的是。那平常你们在家就爸爸妈妈睡这里对吧？不是，这是我的房间，哦、我自己睡，没人睡现在。啊、哦。我弟也没人睡。啊、哦，好的，还不错。我们参观完了下来了，晚上我们还可以打地铺在这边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主要是看看苏咪的家，他家风景还是很好的。今天就是我们来苏咪的第一天啊，大家开心吗？开心。好不好看风景？不好看。好看。不好看。等一下有大家就更好。没有苏咪。啊，有没有？这么熟。好，那第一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。等一下我们再去抓鱼、抓虾，还去德天瀑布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拜拜一下。拜拜。近点。手机。口号。你们怎么这么矮啊？嗯，对他们很矮的，他们太近一点了。我害怕。笑看风云，一路有你。拜拜。还没吃早餐所以。还没吃早餐，太是肥猪了嘞！好了，吃饱。